我就要给大家看很多不止我的周边，还有我去那个蓝帽子咖啡厅的时候，他们给我很多懒大，要对焦吧，加油，我的镜头，好，好，自己对焦，懒大，好了，还有蓝帽子，看可爱吧，蓝帽子。还有，看一下啊，秀秀，心奈 ，OK， 对，也会有很多的、很多的一些像，哼，你们有吗？你们有这个吗？你们有吗？或是，你们有吗？有对焦吗？这真的做得很好哎、欸，它好难对焦，我要等好久。完美对焦法，かっけーでしょ？あとはこれ，我大家都给我好多东西哦。记得大家自己去下单哦，让叔叔继续包货地下城，包货地下城，你我有责。好，放旁边。我们也有滑鼠垫。我要放了啊、哦！我不想要拆上面。好，你看这个做工真的很好，很细致呢。可以给大家稍微看一下，就是一个这么大的这块，在我桌子左边，叔叔在右边。哇，你的花鼠垫好连贯性哦！哦，你没有买 IN 的。好，接下来呢，这次也会有上次的礼盒。OK， 我觉得这个封条很有趣，是它刚好这边开了一个孔，所以你只要看这个孔就知道这里面是哪些人的东西。这三个符号刚好就是露恰学姐、Nemo 跟哥的，对不对？后来呢，就是我们先来看他们的内盒有什么东西，包装很好看，对啊，而且这次。我之前有很就是曾在意一件事情，是我讨厌里面扣隆隆隆的，就是可以摇晃摇晃那种感觉，我觉得很不优。我那烦了。打开里面是全部倒过来，啊，里面有个空心，啊，我想说怎么会这样子 ？OK， 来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好吧，加啦！不准笑，看我啊，我忘记了，我这样打开你们就看不到，